挪威船厂将开工打造无人商用船。在环保船舶技术领域相当知名的挪威造船厂，即将开始打造世界上第一艘商用全自动船 Huron。无人驾驶的 Huron 会受到远端遥控，让人类远离汪洋中潜在的危险。Huron 的设计将能够让它进行多种任务，例如海盗测量和支援开放水域的鱼类养殖场。它也能用于运送轻型的联运货物，并且送货到海上设施。作为备用船只时，Huron 可以在有需要时为近海平台提供消防支援。Huron 的建造工程将于2017年1月开始，完工后它会进行一系列试航，船厂打算在2018年让它上线作业。